啊，对对。哦，它鼓出来的是里面的一个漏油，才把前面那个鼓出来的。前面漏的那一个呀，就是一个防尘的，防尘的。外边的程度来讲，是这样，你那个打开那个防盖，然后把火柴拿出来，把火柴拿出来，就看到一个灰色的油封了，一个灰色的油封，你把那个灰色的油封把它撬出来，撬出来，在活塞的那个外径，就是那个槽里边呀，在那槽里边缠上点升吊带，让那个油封紧一点的上。